知道张欣欣是你的师妹，可她毕竟是张应红的女儿。我若留了她的性命，岂不是给我自找麻烦？可是太师，好了，这件事情就说到这儿了。不行，现在我还不能和严嵩撕破脸皮。救欣欣的事，只有从长计议了。啊，太师，既然如此，那我就先告辞了。堂堂一个武林盟主，在我面前，还不是像狗一样吗？杜仙，太师有何吩咐？我和阴阳双煞还有其他事情要办，这里的事情就交给你处理吧。太师放心，只要王阳春赶来，保证让他死无葬身之地。嗯，很好，我们走。现在都没有力气了，让大爷先好好享受享受啊！不要！救命啊！放手！救命啊！欣欣，你来这里做什么？我是特地来看你的，你没事吧？啊？谢谢你的关心，我没事。我是冒着生命危险来看你的，你为什么用这种态度对我呢？如果你还是以前的柳玉树，我对你的态度自然会不一样。但是这一切的一切，都是你咎由自取，怨不得我。真没想到，哼，我们师兄妹居然会变成这样。可是欣欣，不管你认不认我这个师兄，在我心中，你永远是我的小师妹。所以不管怎样，我都不会放弃的，我绝对不会袖手旁观。只要严大人气一消，我就替你求情，你相信我啊！不要在我面前提严嵩那个狗贼！我真是没有想到，你已经是堂堂的武林盟主。不但不去想为武林造福，反而向严嵩摇尾乞怜，做他的走狗。我真是为你感到可耻。如果师父地下有知，是绝对不会瞑目的。你搜够了没有？要不是我对你还有感情在，我早就一掌劈了你了。如果我的死能够换回你的良知，我情愿死在你的手里。人在江湖，身不由己。欣欣，你是永远不会明白的。师兄，哈哈哈哈哈！和你师妹的情话说完了。不用你管。哦，我明白了，一定是你师妹让你碰了个软钉子，啊？你放心，只要王阳春一死，你师妹自然会乖乖的回到你身边。好，既然你这么有把握，我就把这件事情交给你。哼，这天地门就是王阳春的葬身处。哎，那也未必。什么意思？我师妹黑寡妇，她等不及要杀王阳春，已经先去路上埋伏了。哦，王阳春只怕是还没到天地门，就已经先见阎罗王了。好，这，
来，过来，过来，过来！木头，你们怎么会在这里？不只是他们，我们也来了。哎呀，不是叫你们不要跟来的吗？怎么都不听话呢？我们听话啊，我们是自己来的，不是跟你来的。小毛太，你说对不对啊？真是没有想到，阳春哥，我们会这么巧在这里遇见了。那么遇见的话，咱们就一起走吧。哦，对啊，有人千里来相逢嘛。这次去天地门有多危险，难道你们都不知道吗？危险！我当面嘲笑危险。再说了，谁让咱们是朋友呢？是朋友的话，就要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嘛。啊，没错。如果你把我们当做朋友的话，就不要阻止我们。哎，阳春哥，你怎么一个人走了？行了，别再叫了。他不讲话，那就表示默认了嘛。走。那我们走，快！来，停！来，怎么样？还到位吧？哎，快点！来，莲，走。哎，你们俩过来，你们俩赶快到楼上去，叫好酒好菜下来啊！快去，跑两步。这正所谓，在家靠父母，出门靠朋友。怎么样？我这朋友没白交吧？嘿嘿。你呀，就会耍嘴皮子。要是功夫也这么行，阳春还会不让我们跟着来吗？哎，你这，嗨，这次去天地门的路上一定危险重重，所以拜托你们俩千万不能掉以轻心。阳春哥，你就放心吧，我会有分寸的。哎，怎么样了？菜好了没有？赶快下来，我们都快饿死了。哎，来，慢着。请问二位新入行的兄弟，这菜你们有偷吃过吗？还敢说谎？这菜明明就少了一半嘛！过来，让我臭几下，我臭！哎，走了这么远的路了，他们也饿了，你就饶了他们吧。不是阳春哥，这两个呢虽然是我新收的兄弟，可是呢这个是国有国法，家有家规。我如果不管教好他们的话，那我以后的兄弟我怎么管啊？对不对？过来，让我抽。切，这演技也太烂了，我3个月大的时候就会了。哎，小毛太，我看不对，他们脸色不太好啊。阳春哥，他们怎么了？他们中毒死了。啊！中毒了？这怎么了？这是？啊？难不成是韩英说的那个黑寡妇已经出现了？阳春哥，咱们怎么办呢？这怎么会有蜘蛛呢？看来黑寡妇已经设下陷阱等着我们，要我们去天地门的路上，什么都不能吃，就连水都不能喝。馒头，我们去吃吧。好，走。怎么饿了吧？哎，来，吃包子，香不香啊？香啊！来。